时候先这样唱，那时候对不对？然后第一节之后，B C 要从对头到这边嘛哈，这样就是到 finish，对，到这样就是一节。啊，第二节的时候一样是就是副歌一副歌，然后那问题就是说副歌要不要再唱歌，还是说没有，还是应该是说中间只唱只歌一个？只有最开口副歌要唱，其他你的 couple 回来之后都是接二了，然后再副歌，对，然后最后四唱完再副歌，对，等于像夹心像吃面包一样，对，副歌一，然后副歌二，副歌三，副歌。所以它的最头跟最尾都是副歌，那中间就一直接下去。好，我们可以试一次。好，我现在前奏哦。
新年恭喜吼！咱阁有时间到伫10点，所以讲吼，咱先报告一下吼，就是讲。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只是请人闭目心，三角来敬拜上帝。着用感谢入伊的门，用乌鲁入伊的院，着感谢伊，乌鲁伊的名，因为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到永远，伊的信是到万世代。请咱三角来吟圣诗113首，我来朝见你，救赎我的主，我为伊挖苦所行无够
救主。为着可怜我，伊捌受苦痛。阮一切挂虑，求你来透放，请咱起立来吟圣诗113首。咱犹原徛伫咱用台湾基督教会信仰的个别来告别咱的信仰，信仰告别伫头前第15页显着，咱三甲来告别。阮信上帝，创造统治人甲万物的独一真神，伊是历史甲世界的主，实行审判甲拯救。伊的囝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对咱的兄弟，就是人类的救主耶稣基督。对伊的受苦，顶十字架死搁活，显明上帝的仁爱甲公义，互咱甲上帝和好。伊的神就是圣神，踮伫咱中间，赏赐快乐，互咱伫万百姓中做见证。直到主过来，阮信圣神是上帝启示的，记载伊的救赎，做阮信仰甲生活的准则。阮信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契，受调来宣扬耶稣基督的拯救，做和解的使者，是普世的，搁定根伫本地，认同所有的自民。通过疼甲受苦来成做愿望的记号，阮信
人对上帝的恩典来悔改，做伫下面，用虔诚仁爱甲献身的生活归荣光上帝。阮信上帝有人有尊严，才能甲风土，也有份伫伊创造、负责任甲伊三甲管理世间。对安尼人有社会政治甲经济的制度，也有文艺启发，阁有追求真诚的心。总是人有罪，各用遮的温顺，破坏人万物甲上帝的关怀。所以人着倚靠耶稣基督的救恩，伊互人对罪恶中得到逃亡，互受压制的得到自由平等。伫基督成做新创造的人，互世界成做伊的国，充满公义、平安甲欢喜。阿门。请坐。下面咱三角来交托启应文第62。启应文第62，伫个新圣经后壁1113页。显着咱三角来启应。既然你甲基督结连有得着激励，既然你甲信心有交谊，恁着有相款的心志，和谐的感情，毋通自私自利，嘛毋通追求虚荣。恁逐个人毋通只有顾家己的代志，恁着有基督耶稣的心志。伊反倒摒空家己，取奴仆的身份。伊自愿谦卑顺服到死。因为安尼，上帝提升伊到上悬的地位。安尼，为着敬重耶稣的名，一切的嘴拢宣认耶稣基督是主，来荣耀的上帝。咱三个来压头来，三个来祈祷。慈悲怜悯疼痛的主上帝，你是万福的君王，感谢你带领阮平安度过一年。伫这旧年的前，阮满心欢喜来到你的圣殿。过去的一年，社会有真大的变化，阮也有心内有真侪不安、怀疑、无知甲犯错。求你用你圣灵更新阮的心思意念，叫阮伫新的阮有通好面对逐项的挑战、困难，搁较对困难甲挑战，搁较有信心、有勇气来面对。伫即个新的一年，恳求主赐福教会每一位兄姐，出入拢蒙福，心灵勇健，家庭和谐，恩典满满。阮也为着台湾即块土地，求主，互执政者有智慧甲公义，国泰民安。也着为着阮的教会伫新的一年重新得力，终集合意，求主带领，凡事依靠你，将逐项的事工拢交托伫主的手中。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下面圣歌队要来献诗，因今日要献的是圣诗229首，全地着向主上帝来唱歌。
真感谢圣歌队用水的歌声来带咱来敬拜。下面咱三甲来强守上帝的话，记载一句约。出埃及记第28章第19第5节，和合本是102页，汉语本是88页到89页，现在中文版是103页。你着对以色列人的中间，互你的兄阿伦甲伊遐个囝来你遮，通做祭司服侍我，就是阿伦甲阿伦的囝拿达、阿比户、伊利阿撒、伊塔玛。你着甲你的兄阿伦做圣的衫，互伊阳光搁水。搁着吩咐一切心有智慧的，就是我用智慧的神所充满的人，甲阿伦做衫，分别伊做圣，通做祭司服侍我。因所着做的衫，就是布坎、以弗得、外袍、有花的内衫、帽、腰带。因着甲你的兄阿伦甲伊的囝做圣的衫。互伊做祭司来服侍我，因着用金、甲蓝色、紫色、朱红色的料，甲釉地做衣。以上愿上帝祝福听听伊的话的人。今仔日上帝通过牧师要互咱的信息是：人甲上帝之间的中保。请牧师。各位孩子，大家平安。伫今仔日圣经信息分享的大声，咱先做伙额头来祈祷。充满大权能甲慈悲的主上帝，你的话是真实，你的话充满智慧，你的话也互阮会当知影，你对阮的指示是啥物，你爱阮怎样来做。你的话也会当帮助阮来学习，阮要怎样来过生活，阮要怎样来做。所以恳求上帝，你伫以下圣经信息分享的过程中间，你将你的话就是记载伫圣经的经文，你将你的话刻伫阮的心中，帮助阮。互阮会当对你的话得到利益，无论是讲的也是听的，我会当受到你的话来造就，来利益。阮的祈祷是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有时阵拢会无电，所以咱过新年就是爱互咱有一个好的机会，通趁即个新年的假期，互咱好好啊放散咱家己，亲像电池无电，有的电池需要充电，有的电池咧，就爱换一个电池，一切就真好用啊。咱伫出埃及记28章、29章，其实这2章的中间，总共一句，就是上帝交代摩西来设立以色列百姓的祭司，设立祭司来服侍主上帝。尤其伫咱今仔日所读的28章，当然咱时间的关系。
咱时间的关系，所以咱敢若读第1节到第8节第5节，但是咱拢爱知影，出埃及记28章的焦点，就是设立祭司了后，透过祭司的清查，祭司要安怎来清，用安尼来服侍上帝。讲到服装真正真重要。俗语讲，人要衣装，人拢爱清查。但是咱袂当否认，咱活伫即个社会，活伫即个社会，当然咱毋是清查，爱真真注重过头注重到迄个咱注重真侪名牌迄个马裤。会记即10冬20冬前，咱敢有迄个印象？10冬20冬前有一段时间，短一段时间真流行，就是穿插了后穿衫，名牌的衫，然后马裤足大圈。像讲迄个骑马迄拍球迄个polo 啥物？迄个 polo 足大圈，然后咧Chanel就足大圈，但是迄是一短的期间，过头注重名牌了后咧，咱敢知影即马你若去问咧即马的流行趋势你若搁穿迄个马裤足大圈，Chanel就安足大圈，然后迄个 polo 迄个 Lauren 啥物的迄个 polo 迄遮大圈会叫人笑讲真怂叫人讲怂拼拼因为时代改变爱迪达爱三条安尼足大圈因为咱会反省，啥物叫做特动的清查？有的人伫过去真过头看重迄个名牌。但是适当的清查，咱袂当否认，适当的清是真重要。所以美国的文学家马克·吐温伊捌讲过，人要衣装。所以咧，无穿衫的人对伫社会是完全无影响咱。伊这讲的是讲啊真夸张啦，意思讲咱活伫社会特动，即个穿啊特动是真重要。什么场合你爱安怎穿？什么人、什么职务你爱安怎来清查？其实这是真重要。亲像伫病院内底，咱敢若知影，伫病院内底病做医生，迄个衫的色无共款。不只是医生啦，伫病院内底医护人员穿的衫的色。代表伊无共款的任务，咱应该知影。所以有时阵你看到护理师护士行过，你甲伊问讲：我即马迄个我的病情要安怎？伊可能甲你讲：我不是负责这个的，我是负责什么？你去问护理站好了。因为伊的职务其实看伊的衫的色，有的护理师穿的是迄个即个青色。绿色有的咧穿好像是较偏粉红的，迄职务是无共款的莫看到迄个穿迄个护理师，你就甲伊问啥物问题，结果毋是伊的任务。清查制服定义一个人的角色甲责任，这就是为虾米出埃及记28章对伫祭司的清查遐尼注重，遐尼。又来规定，因为清查其实也定义一个人的角色甲责任，简单即个整个的迄个出埃及记28章、29章，其实即幅图即网络顶面的图其实咱就知影伊咧讲啥物。至少看起来以色列百姓的祭司就是即个形，穿安尼内底的细节，咱会当去看。当然，
咱是基督徒，咱顶前有讲过，咱即马因为主耶稣基督用伊家己代替咱来做迄个赎罪祭的祭物，伊献伊家己，所以咱军队主耶稣基督，咱无阁需要为着咱家己的罪来献祭，来抬精神来献祭。咱已经甲上帝重新恢复迄个关系啊！安尼，祭司的清查，甲你我基督徒21世纪的基督徒到底有啥物关系呢？大先人爱知影祭司的任务是啥物？祭司伫圣经内底，咱拢读过一个词叫做中保。中保不管旧约、新约，啥物叫做中保？中保哦，毋是迄个中心保全啊！哦，咱即马社会上通常都听咱讲中保，中保啊，非基督徒讲啊是中心保全，叫做中保啊，毋是啦。哦，中保，中保就是中间的迄个人，伊伫两边的中间担任迄个中间迄个，然后咧，伊替其中的一边来讲话，来促进两边来和好，这叫做中保啦。中保就是安尼，吼。啊，咱已经读着出埃及记25章到27章。规定即个上帝规定即个会幕安怎来起，安怎来设立会幕，就凸显了祭司的任务，就是伫上帝的面前代替百姓来求上帝赦免。所以祭司其实就是人甲上帝的中保。为什么需要这个中保？因为上帝已经甲以色列百姓来立约啊！上帝讲伊要做以色列百姓的上帝，然后以色列百姓就做上帝的人民，已经有这个约的关系啊！但是上帝也知影人是软弱的。上帝也知影人顺着家己的意思，有时阵会走偏去，所以咧，上帝伫百姓中间要求摩西来设立伊的兄哥亚伦的一家，成做以色列百姓的祭司，做以色列百姓甲上帝中间的即个中保。但是咱知影，就算是伫人的中间，上帝设立一个中保，但是人就是无完全，人就是充满侪侪的缺点，所以至到好亲像上帝好意，但是咧。以色列百姓犹原一再犯错，所以上帝出对伊的公义，但是佫是出对伊的疼。所以，即个上帝甲以色列百姓所立的即个约，上帝是百姓的上帝，然后百姓是上帝的百姓。即款以马内利，即款上帝应允未离开人的即款的约束，只有通过即个无瑕疵的耶稣，就是上帝道成肉体，成做圣囝耶稣，即个无完全、即个无瑕疵、完全的主耶稣。伫十字架顶面，才会当得到完全。所以，
主耶稣基督是人类伫天父上帝面前上完全的即个中保。这就是咱新约内底安怎来看主耶稣基督。希伯来书讲，上帝照着麦基洗德的颁列，互耶稣做大祭司。即个至大的祭司，是咱甲天父中间的即个中保，替咱来互咱来促进咱人重新恢复上帝囝儿查某囝的即款的身份，即款的关系。所以咱基督徒的大祭司就是主耶稣，然后主耶稣也是即个上完全的先知，也是祭司君王，伊是即个至大至完全先知祭司君王。所以咱来看出埃及记28章有规范讲，祭司爱穿即个专门做专工做的即个圣袍，宝褂、衣服的外袍，有花的内衫，无腰带。然后咧，即款穿这是其实有真重要的意思。这重要的意思就是凸显因特别的身份，然后咧做祭司来专服侍上帝。所以上帝也命令摩西对无，爱将即个28章第4节所讲的即个祭司的衫，互亚伦甲伊的后生来穿，然后上帝佮命令摩西用油抹因，用油来抹是啥物意思？就是上帝授予气力互因，授予智慧互因，然后这也是互因分别做成，为着要互因专务来服侍上帝做祭司。所以即个用咱即马来看，虽然讲牧师无顶有旧约所讲的祭司，因为咱相信万民皆祭司，你我其实拢是祭司，但是总是咱牧师是咱的正教会的牧师是有特别的身份，所以咧牧师袂当乱称牧师袂当乱称，袂当讲上好是莫讲咱这是真侪教会发生过的一个争论啦就是讲圣诞节拢会演剧对无？圣诞晚会的演剧有青少年啊青年这内底有一个角色穿牧师服，就甲牧师照真正的牧师服来穿，就互伊来演戏。其实这是有争论的，有争论的。当然这争论，当然有人讲无要紧啊，当然有个人会感觉真气擦着，讲哪会安尼牧师服随便穿。但是咱就要有智慧来分别，无代志为虾米要用即个争论啦？要演巴克礼啦，演马街啦，无叔叔马街毋是牧师要演即个宣教师，那佫需要讲一定爱穿牧师服，无拄拄嘛？你会当穿其他的，也是讲有分别出来，莫甲真正的牧师服有即个共款啊是安怎？甚至甲牧师照，这会引起争论，
咱总是来教会，毋是要引起争论的啦吼。这是咱其实咱拢爱有即款的迄个吼。有时阵咱明明知影会有争论，你佫故意佫要甲牧师借牧师服，即个互青少年来穿，当然会出问题啊。吼，因为分别做成，分别做成的意思是啥物？全部互上帝来用，全部为着上帝来服侍，安尼这就爱有分别，有分别，吼。好，所以就亲像祭司共款，出埃及记28章就讲着，祭司献祭服侍上帝的时阵，就是规定爱穿即个圣袍，穿即束祭司的衫，互众人知影伊的身份是啥物，伊需要做的是啥物。好，所以28章第2节就安尼写：你着甲你的兄哥阿伦做圣的衫，互伊阳光搁水，阳光搁水。即个阳光搁水，敢是是为着个人？毋是哦，毋是哦。这互众人透过看到即个祭司，来尊重伊所做的，来表达对伫迄个竞选祭司的即个上帝的尊崇，毋是针对即个穿祭司服的即个人，是尊重即个积分。这嘛是咱爱有即个基本的认捌。有时阵这嘛是教会，咱伫牧会久就会听过即款的纷争。今仔日守圣餐，即个分饼甲芳杯的长老拄好甲你感情足无好。有诶会友讲，伊摕饼互我无爱摕啦；伊芳杯互我无爱摕啦。伊即个人，你甲上帝的关系，领受圣餐是咱甲上帝的关系，也是咱甲即个芳饼、摕饼、分饼、芳杯的即个长老个人的关系。这真侪教会拢发生过。有个人讲，今仔日我无爱守圣餐啦，因为即个拄好排着服侍的即个长老，哇！这人安怎伫遐讲半步，人爱知影。真侪代志，咱伫教会的崇拜，咱伫教会的服侍，参与伫教会，其实这是咱甲上帝的关系。咱毋是看到人的不足、人的欠缺、人的无完全，然后咧，你煞讲，你怎表现出行为是表现你甲上帝的关系出真大的问题。其实是咱认捌无够，所以我就想到一出迄个电视剧，这叫做这20当前的一个电视剧，其实这嘛是做兵咱拢知影，伊意思是讲我甲你敬礼是因为你对伫一个军官的敬礼，是因为伊的官阶，毋是因为伊的人。所以有人会讲我做兵20几冬，我升袂起你。即个我的学弟，伊比我更较晚做兵的，结果伊升较悬。然后我讲你较资浅啊，你算啥物？然后咧，看到伊，你无爱敬礼，好判军法。以下犯上，这就即个概念，亲像祭司穿着迄个上帝指示的衫来服侍上帝的即个时阵，代表的就是即个祭司领受上帝的职分来做上帝所定着伊爱做的事，毋是伊伫做即个服侍上帝的过程中间，就亲像咱长老伫圣餐中间
分饼芳杯同款。重点是饼是代表象征主耶稣基督的身躯，这个杯内底的葡萄汁是象征主耶稣为着你我所流的宝血。所以咱无过是看到这个分饼芳杯的这个长老，伊的这个人的本身。所以咧，亲像咱也伫教会有侪的服侍，咱也爱学习。伫服侍的过程中间，其实咱爱看到的是即个服侍的事，是上帝的指示，是上帝所定着来做的，是为着上帝的事工，无过是看到人。所以咱的思想就开始会爱改变啦。像讲，这教会界嘛常常听到嘛，尤其是无牧者的期间，然后咧每礼拜有无共款的讲道者，拜着即个牧师来讲道，你讲即个牧师我熟悉啦，今仔我无爱来啦，今仔我无爱来啦，因为即个牧师安怎。今仔日即个牧师喂，甲我关系真好，所以我就来，甚至佫招一帮人来，这观念就错误嘛，这个观念就错误。敬拜上帝是咱甲上帝的关系，敬拜上帝是咱甲上帝的关系，咱是敬拜上帝。但是难免咱有个人的情绪，但是咱袂当永远留伫个人的情绪，然后咧。无思考着咱甲上帝的关系，无思考着咱敬拜的目的，所以即个，咱敢有看到即个？我袂记这什么名，空降连啊，什么诺曼底塔空降的，即个是电视剧啦 ，HBO 的电视剧伊做即个 EZ Company 伊联101空降师506旅还是哪边？我忘记了我袂记起来。就是讲即个 EZ Company 啦，即个故事伊内底就这最重要。咱伫军中，咱敬礼是因为即个关节，咱不管即个人是资深、资浅、学弟是什么人，咱是对着这个军阶来敬礼。所以军阶高的，咱爱先敬礼，然后他回礼之后，我们才能手放下。所以咱伫军训拢学过，是因为这个伊的积分，不是因为这个人，不是这个人。所以咱爱知影，上帝拣选人来服侍，但是无代表这个人就是完美。无缺点，咱爱知影这项事，所以难免咱会听见讲，用咱即马来讲，开始有一寡咱伫教会久，咱会想讲，哇，这真侪做牧师的家己拢爱去看迄个心理科，精神科，因为压力太大。其实就这点啦。咱爱接受咱家己无完全，咱爱接受家己的无完全。今仔日是上帝来呼召，这个呼召本身是神圣，但是无代表人就是圣人。咱讲圣人，咱知影，这甲分别做成已经无共款。咱社会上讲圣人是啥物？爱100分。99.9分就是不及格，99分拍一个，90分拍10个，这叫做圣人。上帝来的呼召是神圣，无代表领受呼召的人就是圣人。咱若想讲家己要做圣人，最后咧，通常拢是家己先倒落去，最后甚至家己先出问题。
不管是健康，不管是心理，咱爱承认，咱毋是社会上所讲的圣人，但是咱爱相信，上帝呼召咱，即个呼召是神圣，所以咧，咱爱尽心尽力来做好。但是总是咱伫即个过程中间，有时阵袂当100分，也是讲咱身躯边的兄弟姊妹、牧师、长职，有时阵毋是100分。咱家己拢毋是完全，咱凭啥物要求你坐伫你边仔的即个兄弟姊妹爱100分，然后不到100分，1分打一下，然后讲到后来咧，打别人一下手也会痛的。真侪做老师的拢会分享讲，伊拍学生，家己手嘛真疼咧。所以咱对伫即个旧约圣经就写真清楚，就算讲上帝只是摩西，互阿伦的后生拢做祭司，但是阿伦上大汉的后生，甲第2个后生拿达，甲阿比户，后来竟然也无照上帝所命令的方式来献祭，结果上帝真大的处罚。其实这项事，是互咱知影，上帝呼召的人，无拄拄是圣人，甚至也会犯错。但是咱袂当否认上帝的呼召是神圣。所以咱既然领受上帝的呼召，咱袂当，袂记起即个神圣的呼召，也袂当对即个呼召来放弃。我做袂到啦，准煞啦。即个呼召本身是神圣，即个呼召正做咱努力的方向。这是一幅图啦，来讲即个故事。阿伦的大囝甲二囝，互上帝处罚。过来，咱来看，即个就真重要的一个观念，叫做万民皆祭司。万民皆祭司。上帝道成肉体，上帝道成肉体，成做耶稣，成做咱甲上帝中间的即个中保中间人，要将咱搁诱转来甲上帝亲密的关系。耶稣做咱的大祭司，伊不只是做即个祭司中间人，帮助咱甲上帝和好，伊家己也正做即个献祭的即个所献的祭物，将伊家己来正做即个献祭，互咱甲上帝搁好，互咱伫上帝的面前无搁是罪人，一遍来互咱甲上帝搁好。所以人也因为主耶稣，咱是分别做成，咱是分别做成，搁一遍分别做成，最重要的观念，对伫旧约到伫新约，都是专务互上帝来用，就是保罗所讲的，咱活的无过是家己活的，咱是伫主耶稣基督的内面活的，用基督的心做心，咱的人生观改变，咱的人生的目标嘛是改变啦。所以你我拢已经是分别做成，咱就亲像受拣选的祭司同款，咱爱穿迄个受到祝福的圣衫，迄个专务属地祭司的迄个圣衫，就是啥物？
保罗伫罗马书13章14节所讲的，请主耶稣基督，穿戴耶稣基督，咱就亲像耶稣同款，咱无需要别人，咱家己会当来到上帝的面前，因为咱甲耶稣同款，咱穿着即个上帝所定着的即个圣衫，穿主耶稣基督，咱拢是亲像祭司同款。咱穿着即个祭司的衫，亲像出埃及第28章第4节所讲的，咱穿主耶稣基督即个特别的圣衫，咱是要做祭司来服侍上帝，咱是为着服侍上帝。所以，咱就亲像以色列，亲像旧约时代祭司太前生，为着百姓的罪来向上帝献祭。祭司是受上帝所拣选来服侍的，咱也是同款，咱穿主耶稣基督，咱学习主耶稣所讲。毋是要采用人，是要互人采用，佮献性命来为着正人，来为着正人。这就是为什么新约强调耶稣就是咱的大祭司，然后你我拢是受着呼召，咱穿主耶稣基督，咱也是同款。为着上帝来活，为着上帝来活，所以咱也爱学习，咱无过是以前的家己，咱是一个新的身份，咱是一个新的身份，因为咱穿主耶稣基督，所以就亲像使徒保罗所讲的，无得救。利益家己，得救利益别人。咱的思考已经改变啦，咱无过是自我做中心。咱会想讲，咱即个社会正人的利益是啥物？咱无过是为着家己的利益来牺牲别人，咱是会想着别人，想着别人。亲像腓立比书中间也有讲到，吼。好好本讲，莫自私自利，嘛莫求即个空的阳光。咱台语讲，凡事无伫为着结党，也是为着空的阳光来做。独大家用谦逊的心，看别人较赢本身，然后咧，咱。无伫顾家己的事，也着顾别人的事，因为你我拢是穿主耶稣基督，咱拢有特别的身份，咱有一个即个新的身份，咱就亲像祭司同款，咱爱想着侪人，佮活伫迄款即个惊吓，活伫迄款。怨恨活伫迄款忧愁的中间，咱要怎样来做？会当亲像以色列祭司同款，互正人定心，来到上帝的面前，来成做上帝所听的囝儿查某囝。这才是福音，这才是传福音。
即马台湾的教会，最近教会界有一个新闻，咱敢知影？这有牧师几若遍有讲过，过去这10冬，咱台湾的基督徒的数量是大大减少。10冬前讲有5%，短10冬剩几%？3.3%加一丝丝啊！为什么？因为过去这10冬、20冬，大家追求的是啥物？哇，真热的活动，真热的活动，大型的活动，大家伫遐唱歌跳舞。结果咧，有真侪失望的少年人讲，教会啥物拢有，啥物活动拢有，欠啥物？除了基督以外。除了基督以外，这互咱真大的一个境界，真大的一款的刺激。咱真做基督徒，传福音，咱要传的是啥物？咱要传的是啥物？所以会记即也无需要讲过，咱敢有备办好咱家己？今仔日一个咱身躯边的人来问讲，我想要认识耶稣，然后咧，你敢知影要安怎做？也是你大声是想着家己，想着讲啊，我招伊来要创啥？我教会遐细间，还是你想讲？啊，我感觉我教会真无好啦，嘿，啊我，你去找别间教会，敢是安尼？咱真正爱，反省咱家己，也是咱会当恢复迄款热情。咱知影交付上帝来带领，其实上帝拢会带领，其实也是上帝迄带领。咱莫即几冬即个真互人讲的一个标语，一个口号，生命改变生命，是谁的生命改变谁的生命？敢是一个人的性命？无拄拄啦，任何一个人无遐伟大。咱莫互迄口号真水的口号，生命改变生命，是圣神，是上帝改变人的性命。咱是上帝所竞选来做上帝所使用的人，但是莫想讲家己偌厉害，想讲家己偌厉害，咱爱重新来反省啊！真侪水的口号，但是想想的反倒转是台湾的基督徒哪来哪少？咱看到真侪。迄个大型教会真精彩的活动，但是咱也渐渐看到，因是翻桌率非常高，亲像餐厅同款，你看随时拢客满，但是这上是翻桌率，食1点钟就离开，这叫做翻桌率，真好啦吼！做生意是真好啦，翻桌率越高，赚的钱越多。但是若物件歹食咧。大家食一遍就永远离开啊，袂过来啊！那这间餐厅难吃，我上次被骗，所以咱爱重新来反省咱家己啊。所以咱爱知影，你我，拢是有上帝的竞选，这个竞选是极大的神圣，就是爱咱，亲像祭司同款。咱努力来做，咱敲吹上帝的旨意，然后将众人会当甲上帝来过好。所以你兄弟，上帝伫以色列百姓中间竞选亚伦一家，照上帝所命令，穿祭司的圣衫来服侍，来成做以色列百姓。甲上帝中间的即个中保，
到伫今仔日，你我基督徒也是领受着上帝的呼召，咱爱称主耶稣基督。上帝定着咱活伫即个世间，爱伫人甲人的中间，诚做听公义甲和平的使者。咱倚靠着圣神，咱来服侍主上帝。咱也同款，咱透过咱，互众人会当甲咱做伙，来到上帝的面前，来享受着诚做上帝囝儿查某囝的迄款的平安甲欢喜。咱做伙额头来祈祷。慈悲疼痛大权能的主上帝，阮满心感谢你，你呼召阮，你无看阮的软弱，无看阮的不足，无看阮的缺点，你用你的疼来呼召阮，来成做你的百姓，来活出你所疼的囝儿查某囝的款式。主啊，这是何等大的恩典！因为世事变迁，只有你会听甲公义是永远伫地。你也互阮倚靠你，互阮会当面对着侪侪挑战困难，阮惊吓的心有你的安慰，阮忧闷的心有你互阮仰望，阮的软弱有你气力来加添，阮的欠缺有你美好的旨意来带领。所以主啊，阮也关心着有侪侪人还未领受着你的疼，还未真正有迄个勇气、迄个机会来到主你的面前。所以愿主你互阮无过干那看着家己的利益，是看着众人的利益；无过是干那顾家己的事，阮也关心着众人。愿主你帮助阮，互阮亲像早前以色列百姓的祭司同款，阮伫今仔日也称主耶稣基督，你的圣囝，的即个美好的即个圣的衫，阮伫阮生活的中间，阮负担起你所呼召阮所诚侪，你伫众人中间的即个亲像祭司同款的即份，阮为着众人会当来到主你的面前，愿用阮所讲所行来服侍你，来互主你的疼痛、公义、恩典，会当互更较侪的人来亲身领受。主啊，愿恳求主你也看顾阮的教会，互阮的教会就算是弱势，就算是别人看做是智微势的，但是主啊，阮知影你的呼召是真实，你的应允是美好的。求主你帮助阮教会每一步拢有主你的引带，你的圣神的开力。愿安尼祈祷是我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下面咱来应答上帝的话，咱来吟圣诗第78首。圣诗第78首，耶稣耶稣，用疼充满阮，教阮来服侍，主你所安排厝边。伊跪落朋友骹前，静静来洗因的骹。主人诚做奴仆伫服侍，请咱纪念来吟圣诗78首。
请坐。下面咱要来奉献，请余养执事甲民意长老来施献。下面我要来报告，请咱掀开周报。报告的事项：第一，新春礼拜伫后主日2月22日要举行，礼拜后必有午餐，阁有举行2月份的庆生活动，请兄弟预留时间，鼓励亲友来参与。本个月的寿星有燕庆节、美燕节、淑文节、春英节、甲叶牧师，还有吉南兄。第二，小会考量2月份是学的寒假甲春节，所以礼拜五的查经暂停1个月，3月初6，礼拜5开始恢复每周的聚会。第三，教会操会班2月到3月份上课暂停。第四，若有需要牧师希望安排家庭礼拜，也是兄弟请向牧师也是中级来依例安排。第五，澳洲2月22日的新春礼拜的资料，咱家己来看。咱来看，圣工的事项。后礼拜的讲道是叶牧师，司会是民兵执事，司琴是牧师娘，领唱是梁长老，司献是余养兄甲我本人，招待是文良兄甲贤忠兄，插花是张老师，清扫是燕庆姐。咱来看下面的迄个奉献的部分啦，有重大请向我来改正。咱来看本周的金句，恁着有基督耶稣的心做心，伊本有上帝的形状，无掠甲上帝平等做所着接受的，反转变空家己取萝卜的形状，成做人的样相。请恁着心做心。伊本有上帝的形状，无掠甲上帝平等做所做的接受的，反转变空家己取萝卜的形状，做人的样相。恁着有耶稣基督的心做心，伊本有上帝的形状，无掠甲上帝平等做所做的接受的，反转变空家己取萝卜的形状，成做人的样相。你们当以耶稣基督的心为心，他本有上帝的形象，不以自己与上帝同等为强夺的，反倒虚举，取得奴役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腓立比书2章5至7节。
下面咱来互相请安，平安，平安。咱来吟圣诗第395首。圣诗第395首，至圣上帝，阮感谢你，受你引带，甲你相见，心内罪恶伫你面前，对主保会，打伫西，请咱起立来吟圣诗第395首。咱拢是有签着主耶稣基督，所以咱就爱学习咱的大祭司，就是上帝圣囝耶稣的模样。咱也爱注意，不止咱家己的好，不止咱家己有领受着信仰，咱也爱看到咱四周围遐个无机会来到上帝面前的人，咱促进众人拢会当来到上帝面前，来领受对上帝来的平安欢喜，甲极大的稳定。愿主赐福保护恁，愿上帝已经变救恁，用慈悲款待恁，愿主上帝常常看顾恁，守住恁平安。阿门。